景我觉得蛮好的啊。这景不错，这景其实蛮好的，有春天，有小树，有花，有这个，其实蛮。遇到一些他们很快，我离一点看看，来。有点要跟你妈妈。可以啦。最大的吊桥，好，今天看到是全景，不用飞机自己画，好，不用飞机自己画，然后这个我们在这个旧金山，注意看我们这个旧金山呢，它这个先有桥墩啊，据说呢，它这个旧金山的这个油漆工呢，一年四季这头过年从1月1号从这头啊漆过去，正好到那头，正好是到12月31号。等这漆过来呢，又是1年，漆过去又是1年。这个桥是建立在太平洋与旧金山湾的强烈水面的汇集处，所以当这个地方呢比较有这种监狱岛就是我们建造这个橘色呢，为什么就弄成这个橘色？因为这样。结实，它里面的一小根这个都是非常实的那个钢铁，所以说这样全部要建造出来的话。老爸，来，妹妹。不会的。那个地方呢？好，谢谢。最好找，那就找一个摔一点的。三分位。就我现在的大小呢，就是以前原来第一次被烧掉
之前的现在扩大为4倍大。那这个圣玛利亚教堂的它特色在哪里呢？因为它是天主教的教堂教堂，所以说如果说在做，这条就是最有名的卡斯之街。那良好啊，那良好。